这是超硬核的躲猫猫大师赛，6名玩家被投放到一座孤岛之上，他们将使出浑身解数，隐藏在这座废弃20多年的城堡里，躲过为期1个小时的搜查时间。本次比赛奖金升级为50万卢布，因此玩家们这次要使出浑身解数来躲避猎人的追捕。首先是1号选手卷毛姐，她在房间内发现了一处被砸开的秘密洞穴。如果你认为它会藏在这里，那你可就想得太简单，这里只不过是用来分散猎人目标的小手段。就在破洞的对面，卷毛姐凿出了一个长方形空间，虽然这个空间很狭窄，但是身材苗条的她躲在里面不成问题。之后再把与古堡同款的装饰画挂在上面，完全毫无违和感。2号选手黄毛哥则是看中了堆放在角落的防水材料，这些防水材料十分粗大并且笨重，所以他直接将其中一个掏空，并制作了一个与其余胶布像素剂还原的盖子，这样他就可以躺在里面，根本就不怕任何人发现。这时候3号选手帽子哥已经累得气喘吁吁，这次他要制作的是一个大工程。在通道的尽头，他发现了一个狭小的空间，但是想要藏在里面不被人发现并不容易，所以他选择了一个笨办法，我直接把通道堵起来不就行了？我只能说想法是好的，但是仅半个小时的躲藏时间，希望你能加快点速度。4号选手艾坤姐这次没有准备任何道具，因为她发现了一台不知道多少年前的手动电梯，只需要她坐在上面，再由助理把自己运送到猎人看不到的地方，简直不要太稳健。5号选手绿衣哥则是把目标放到了角落中被遗弃的铁桶上，他将最靠近角落的铁皮桶掏空后钻入其中，再盖上绿色防水布，在黑暗的环境加持下压根一点破绽也没有。然而最后一位选手亮坤可就厉害了，如果我不说，你能猜到他在哪吗？没错，他就是这堆砖块。亮坤专门制作了一件砖头披风，不管是颜色还是造型，跟周围的环境完全是1比1还原。不得不说，这不是藏匿，这完全就是隐身。这时猎人已经来到小岛，接下来他有1个小时的时间进行搜捕。与此同时，房间内的所有人员已经藏匿完毕，搜捕正式开始。还未进门，猎人就被艾坤姐准备的干扰物吸引。虽然这招很幼稚，但是艾坤姐表示能干扰1秒钟是1秒。随着猎人嚎叫声在古堡中不停地回荡，所有选手都赶忙屏住了呼吸。古堡内的通道错综复杂，猎人搜索的也格外的仔细。这时猎人来到了艾坤姐所在的手动电梯处，不过他并没有怀疑这里会藏有选手，于是径直的离开。这下把艾坤姐吓得不轻，但是好在成功躲过这一劫。随着猎人的脚步，他进入了更大的空间。虽然这里看起来很可疑，但是硕大的古堡有太多可以藏身的地方。这时猎人猛地一笑，因为他又发现了艾坤姐散发的干扰传单。看到如此逗逼的表情，瞬间驱散了古堡内压抑的心情。不过即便有艾坤姐的干扰，猎人还是没有忘记搜索眼前的一卷卷防水材料。然而经过他一个个的仔细查看，愣是没有发现黄毛哥的伪装。时间过去15分钟，却没有任何收获。猎人的速度逐渐的开始加快。这时他发现了一处略有塌陷的空间，猎人立刻钻入仔细的查看里面，然而殊不知就在距离他半步之遥的地方，亮坤连气都不敢喘一口。眼见这里依然没有任何线索，猎人只能叹口气赶紧离开。又经过一通乱钻，猎人彻底迷失了路线，甚至在不经意间路过卷毛姐的身边。不过猎人的心并没有放在这上面，他十分疑惑，这群人难道都回家了吗？要不然怎么一个也找不到？眼看一直没有收获，猎人急躁的在通道里乱转，甚至拔起了墙砖。现在他自己都不知道自己是不是迷路了，因为周围的通道看起来都没什么区别。这时帽子哥听到了猎人自言自语的说话声，证明他距离自己越来越近。很快猎人就出现在了他所垒的通道前，然而就在灯光扫过去的一瞬间，猎人就注意到了这堵较新的砖墙，于是他随后将墙推开一道缝隙。这下帽子哥彻底无影遁形，果然格格不入的砖墙还是太引人注意。不过此时时间已经过去半个小时，猎人想要赢得胜利还差很远。这时他又来到了熟悉的手动电梯处，这下猎人可以确定自己迷路了。不过既然来了，他还是决定上去看一看是否还有别的空间。爬上楼梯，他这才看到手动装置，这下彻底引起了猎人的好奇。即便上面没有人，他也想玩一下，毕竟这东西也算得上是古董了。随着木板不断的下降，一个身影逐渐的出现在猎人的身边。这下艾坤姐成为了第2名被寻找到的人员，连续找到2人，这让猎人的情绪高涨。这时猎人又发现一条向下的通道，这里布满积水，看起来十分脏乱。猎人小心翼翼地向里移动，这把绿衣哥吓得不轻。随着灯光的扫过，猎人怀疑角落中的铁桶中可能藏人，想要靠近地上却没有下脚的地方。虽然猎人不断地变换角度查看，但是根本看不到另一边的情况。最终他得出一个结论，这里应该不会有人，因为到处都是水，根本就无法靠近。再次返回一层，此时他对玩家有可能藏匿的地点是一点头绪也没有。这时他再一次走到了长毛姐所在的空间，很快墙壁上的画就吸引了他的注意力，甚至开始一个一个检查后面有没有隐藏的空间。随后卷毛姐最终还是没有躲过一劫，不过卷毛姐表示幸好你来了，再待10分钟自己的腿就要废了。时间还剩下最后10分钟，猎人已经将大部分的地点都已经搜索完毕，此时任何能够藏人的地点他都不愿意放过。
这时就在黄毛哥等着结束的时候，身体却突然晃动了起来。原来是猎人不知道何时又找到了此处，他似乎是觉得这几个圆形的物体不当做藏身处实在是太可惜，所以再一次开始检查。然后就在他一个个搬动的时候，发现这些材料的重量竟然不一样。立刻他就猜想到，如果里面有人的话，一定是将内部掏空，而进入其中的入口一定是两端的盖板。随着脚掌一个个踢过，他发现只有这一个的脚感不一样，于是他赶忙来到另一边检查。Блин, братан, прости, пожалуйста, что я тебя водил так долго. Я тебя там... 万万没想到猎人会杀一个回马枪，不过在找到黄毛哥之后，时间也仅剩最后的2分钟，猎人只能奔跑起来，希望好运能眷顾在他身上。然而时间很快流逝到最后1秒，最后2名玩家依然是毫无踪影。无奈下，猎人只能认输。就在他认输的一瞬间，就听到距离自己不远处有人发出声音，他循着声音慢慢走去，然而明明来到了死路，却依然只闻其声不见其人。至此，让我们恭喜剩余的2位玩家，他们将瓜分50万卢布。如果是你，你会藏在哪里呢？